小油库玩。再问你是怎么了？小监管，我这回垫底了，考了0分。那你完了，我考了12分呢。你来帮我改一下分数吧，我爸知道我的笔记。没用的，上次考试前面加了数，让我爸教训了一顿。对对对，你就给我加个9。你确定吗？总不能眼睁睁的等着挨批吧，还是要做点什么。没事，你写吧。好吧，跟我一起回家，我自己一个人害怕。蔡问回来了，一会儿把考试卷子拿给我看看啊。行吗？我都害怕了，千万别把我供出去。先试试看吧。爸爸，卷子来了。你能考这么高分，老师说是不是自己加了个零啊？没有，没有嘛。你不讲实话是不是？我给你们老师打个电话了。老爸，我错了，前面那9才是我加的。太好了，儿子，你终于学会写9了，进步了。不是吧，同样是爸爸，差距怎么？你终于进步了。喜欢记得订阅哦。